开场白。Hello， 喜欢我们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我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那我们上一集呢，解救了在燕子屋解救了段正淳一家人之后，然后我们接收到了就是要去，要去开封这边的皇上这边去找一个人叫韩义回，然后帮默娘报仇雪恨。我记得蛮强的，韩义回很强。直接进皇宫吧，对，皇宫正殿就好了。来喽，要打架喽！一开始的打架，这么刺激。哎，怎么了？宕机哦，又宕机，动不动就给我宕机。来喽，韩兄，你是雷公子？韩兄怎会在这？一言难尽，上次的事多有得罪，多亏叔父吕氏才能平反。这下不才，为了避祸隐姓埋名，还请称为吕韩吧。这可是你的东西，你是？你断掉的手腕是由谁接续的？你是阴阳使的女儿，她害死吕氏全家，死有应格。胡说！若真如此，江湖怕你报仇，又怎么会为你接续断腕？令尊告密，以为没人知道。太皇太后意图立幼子为皇，自己变成干涉朝政。家父为了社稷万福，便要翻了。家父力邀阴阳师相助，将太皇太后的罪证交给他。令尊不帮忙也罢，竟然不顾老友情谊的和同门之意，擅长告密。令尊虽我接往，喜给在，又怎能高效？什么外设计？想来是害怕失事。多说无益，来吧，一切仇恨就此了断。我需要人家帮忙吗？需要吗？好，需要帮一下好了。点按个生死符怎么样？哎，好强，好强！超强的。看来弄六脉神剑了，不能跟他玩了。好要 miss， 我天地真哇哇，忘记补血了。哎，还好，1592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在一起应该就可以了。哇吼吼吼！看来要重打了。六脉神剑。哎，还没死哦！嗯，真的很强。你补我也补，不愧是吕韩。哎，我不能放空技能，那我重打好了。重打重打重打之后会不会赢呢？
对，大哥二哥在的话应该秒杀了。我天地震！哎，赢了！哇，天元子被平分了。啊，天元子超多哎！如果没有墨良跟陶伟的话，一个人独得90000多哎。你们是谁？来呀，你好，把刺客拿下！叔父，让他们走。我杀了阴阳师，一命偿一命，救了恩怨，随风而逝。复兴心法，朝廷正直有人之际，安石先生又已仙逝。长子魏朝生，仙子。阴阳师的事不全是你的错，又何必依然交起全部罪过？不要说，贤子，我一定要说，该偿命的是他。先生何出此言？吕寒的亲人都死于战乱，吕家收留他四楼几处。8年前，吕氏遭逢劫难，吕寒身受重伤，乃阴阳师所救。吕氏虽对妻有再造之恩，阴阳师的救命之恩又怎能忘？要是那人对吕寒提起吕氏对他的种种，难道长白山吕氏尚有后人？此人并非吕氏，而是吕非常的挚友郭怀恩。你们要报仇，就快去无锡找他才对。先生是吕寒的叔父，为何不受牵连？叔侄之称是有名无实。长白山吕氏只是老夫远亲，多年并未来往。老夫也想说服太后。可恨！墨娘非到无锡去找此人报仇不可。墨娘，唉，想不到墨娘的复仇之心如此强烈。所以，吕寒就这样挂了吗？对吧？这个是不是之前就是骚扰墨娘那个公子哥的爹吗？身体越来越差，爹，你还是多少还有念书，我背书给你听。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是他们，一年不见，怎么差了这么多？哎，原来已经隔一年了。啊，真是抚慈子孝，只怕为时已晚。粗茶淡饭可吃得惯，改日再请郭少爷吃些大鱼大肉。以前我也待你不薄，今个全部都换一副嘴脸。银子就是王法，郭老爷丢了官位，家产充公，现在可还有王法看顾国家？郭家也有今天呐、啊！我跟你拼了！左少，为人只求抚养无愧，何须在意他的言语？你们这些兔崽子，再不给我打烂你们嘴！他们净说缺德话，也不怕下地狱。都怪我以前不好，净交些酒肉朋友。哎，佩叔，都怪我以前不好，竟交些酒肉朋友，还赢了爹。就由他们去吧。顾老爷一生劳烦于郭氏，累坏了身体，没想到新政复兴，并无立足之地。哎，富贵与我如浮云，不要紧的。顾老爷，该好好保重。就是他。等等，莫瑶玲，该喊一会，你可认得？
是你们多管闲事臭小子，自命清高的蛮丫头。我想一个人走走，你先回去读书。爹，你一个人？别丢人现眼的，快走。是。这一天还是到了，老夫下野已无顾虑，这老命你想要就拿去吧。你应该是旧派人士，和长白山吕氏有何关系？我和吕氏单家吕非常难是自教，不过我说服韩一回可是另有原因。莫有影知道的事太多了，莫前面到底是知道什么非死不可？事关他的名声我绝对不会说，你们知道莫有影因我而死不就够了吗？家父握有太皇太后为握权而立幼帝的证据，原来二人要找的东西不是那块金属。你怎么知道？莫有影说没对女儿提过，既然给他骗再好之，早是你莫阳一起杀害的吗？我死不要紧，但求你们对此绝口不提。自己的性命比起死人的名声还重要吗？太皇太后圣明，宣战九年，朝政清明，中外安宁，不容在历史留下污点。愚忠，这里很重要，就是你选第一个的话，就是他会默娘就不会跟你在一起了。你选第二个，默娘才会跟你在一起。但是以我的个性啊，其实我很想选一，但是默娘是放不下仇恨，但我们要看结局嘛，所以我们就选二吧。不论如何，顾老爷可以对自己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请你们务必保守秘密。姑娘总算了了一桩心愿。来了，快叫大夫来！看你们面露凶光，果然不怀好意。一切都是爹的错，别怨他们。爹，我回去找你娘亲，都怪我马宇正事，都是爹的错。爹没有错，爹没有错。何必呢？别为我报仇，考取功名，光我大宋，我没做到的，就交给你了。爹，老爷，你们休想活开，我再离开这里。回来，新的报酬不过是以卵击石，郭家大门不保，为老爷而死又何足惜？我要让郭家再爬起的，功成名就后定，将这些混账碎尸万段。看来。他已不是昔日的亡故之地，我随时等你来报仇。何必呢？报仇报来报去的。好，所以到这边默娘的剧情都到这边告一段落了。然后默娘是确定会跟你在一起的。啊，大概就这样子了。中间要还要工作干嘛？还要实况别的东西，还要再录影片，谁会记得啊？我知道我选桃儿啦，但我不确定其他选项有没有默娘，忘记了。走错，这不是镇南王府。对，杨之田都超看心情的。Hello， 段王爷，我来了。
事情办得如何？办完了。哎，恩恩仇仇都是为了社稷家国。哎，对了，久违见大哥，不知大哥有无大哥的消息？奇怪，我派灵鹫宫部署去南大王府院，怎么自己都未有回应？会不会出了什么事？王爷要丐帮弟子求见。哎，丐帮弟子怎么会来此？快请。是。在下见过镇南王爷。不必多礼，不知阁下有何要事？在下是奉本帮吴长老之命，调知镇南王乔帮主被囚禁在南大王府院府。啊，怎会如此？本帮吴长老在边塞遇上一位灵鹫宫的部署，身受重伤，临死前告知吴长老，说到乔帮主为了大宋江山和千万百姓，力荐辽地亲送，以致为辽国所困。吴长老本来不信，说帮主既是辽人，岂有心向大宋之？当下潜入南京，亲自打听，才知那人所言果然不虚。吴长老当即传出本帮清除令，要将帮主的大人大位骗告中原各武林。原来如此，多谢阁下告知此讯。事不宜迟，他们便上路去。二哥，你说呢？去，大伙一同去。就请公子委屈，暂待大礼。但三弟不必顾虑我，你们尽管去吧。你们此去可要小心。你放心。吴长老，请诺位在龙门客栈会合，商议救人之事。好，你先回报吴长老，我们随后就到。是。走吧。你们总算来了。我们先计划找一批人潜入放火，趁他们救火混乱时，你们再进入救人。好，我们了解了。如此，我们先行，你们随后至南大王院府来，请，请。哦，元朝了。中水啦！快救火啊！快救火！怎么回事？看来丐帮的朋友已经先行动，咱们冲进去吧！冲啊！南大王府，这边有宝物吗？看一下，哎，有。哦，所以天龙在神交之前，对吗？是这样，是这样没错吧，各位？哎，没逃走。看来这边没什么东西。没声音，没声音，真的蛮奇怪的。弄个生死符。好，结束。哎，不是这里，我看一下哦，攻略是什么？进厢房角落的盆栽哦，盆栽这里。太好了，玉门开了。对，没错，为什么木兰色都放着？大哥，你们。大哥，丐帮的朋友也来帮忙，咱们快出去吧。好，
回归，重量回归。啊！你们小岛啊！糟糕，被发现了！动手！慢！小岛啊，你们快走吧！啊，你快走吧！趁现在大火在救火，我会当作没人瞧见你们的。好弟兄。小大王保重。走吧。帮主。现在还叫帮主哦。早都不是吧，帮主，你老人家，让我你们，帮主，连少女士的大师都来帮忙，他们也会先回雁门馆。好，你们带领弟兄退至雁门馆，我们随后跟上。是。如果没有救阿朱的话，我们就会看到尤坦兹了。但是因为我们救了阿朱，所以我们不会看到尤坦兹了。OK， 可以把声音调回来了。哎，不是这里哦。哦，对我好长哦。也可以跟阿朱讲话，我们跟他讲。哎，我想说跟阿朱讲个话。多谢各位大人大义，不念小某的旧恩，千里迢迢的赶来相救，此恩此德，小某永远难报。小帮主说哪里话？以前种种皆因误会而生，武林同道，患难相助，理所当然。何况小帮主为了中原的百万生灵，不顾生死安危，却舍却荣华富贵，折得众位英雄。在下观看辽兵之事，恐怕输得不甘。还未前来追击，不知各位有何高见？这边跟姚兵决一死战，难道还怕他们不成？方大雄这个人呢、啊，其实在戴湖大哥那一役，他应该就死了。玄都大师，我爹在宝沙可好？林尊皈依三宝，在少林后院清修。咱们这次来南京，也没智慧令尊，以免动摇他的诚信。我正想见见爹，问他一句话。我想请问他老人家，倘若辽兵前来攻打少林寺，他却怎生处置？那只是奋起杀敌，护士护法，更有何虑？然而我爹是契丹的，如何要为他？如何要他为了汉人去杀契丹人？原来帮主果然是契丹人，契丹同名，可敬可佩。大师是汉人，知道汉为名，契丹为暗。我契丹人却说大辽为名，大宋为暗。像我契丹祖先为接人所残杀，为鲜卑人所胁迫，东逃西窜，苦不堪言。大唐这次你们汉人武功极盛，不知杀我契丹多少勇士。现今你们汉人武功不行，我契丹反过来杀你们，如此杀来杀去，不知何日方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烽火燃不息，征战无极时，野战隔肉食，拜马号鸣向天悲。鸟渊逐人场，冲飞上挂枯枝树。乃至兵器是凶器，圣人不得已而用之。贤弟，你做的好事。这不是我做的，是唐朝大诗人李白的诗篇。我在此地之时，常听诸人唱一首歌：亡我七连山，使我六处不续兮，亡我焉支山。这是匈奴的歌，当年到汉武帝大
大伐匈奴，抢夺大片地方，匈奴人产生困苦，想不到这歌传遍今日。我契丹左线和当时匈奴人一样苦楚，只有普天下的帝王将军们都信奉佛法，以慈悲为怀，那时才不会有再有征战杀伐的惨事。可不知何年何月，才有这种太平世界？辽军越追越近，咱们终将退无可退。众兄弟，敌人势大，王死无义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好，咱们退回雁门关再说。守门将军，请打开关门。奉镇守雁门关指挥使张将军有令，尔等将是中原百姓，原可入关，但不知是否勾结辽军的奸细，因此个人抛下军器，待我军一一搜检，身上我等千里奔驰，奋力抵抗姚兵，真个怀疑我等奸细。我们携带军器是为了相助将军抗辽，倘若失去趁手兵器，如何辽军打仗？他妈的，不放我们进关吗？倒攻进去！相反，顶高将军知道，我们这是忠义为国的大辽百姓、大宋百姓，敌军转眼之际，再要说些什么耽误的时刻，那实在开关就危险。你说你们那是中土良民，我瞧瞧去都不是吧？好，我就网开一面，大宋良民可以进关，不是我大宋指令，可不能进关。将军明鉴，我们这有许多同伴，有的是大理人，都跟我们联手和辽兵为敌，都是朋友，何分是送人不送人？雁门关乃大宋北门锁钥，是何等要紧所在？辽兵大队人马转眼就攻到，我若随便开门，给辽兵趁机冲了进来。你少啰嗦，早些开了门，岂不是什么事也没有了？你这老家伙，本官面前哪有说话的余地？辽军一条前面的山谷，连那个大辽皇帝都来了。张卫青，各在原地烧火，不可移动，待在下与辽帝分说。大哥，不可。大哥，大辽国皇帝陛下，萧峰有几句话跟你说，请你出来。怎么会？这萧大王，你说要引辽军入关，怎么关门还不打开啊？陛下，萧峰有负恩厚恩，纵劳御驾亲临，死罪。兄弟，先让辽帝拿下。放肆！哥哥，你为何要帮辽帝？少废话，动手吧！哇，马上就动手，怕你啊？你不知道我的北冥神功是很厉害的吗？剑锋在前，我靠，超强！乔峰已经没屁用了，还是只能靠主角了。好痛！超烂，乔峰超烂。怎么一直 miss？一直 miss 不行哎。一点点用而已。
逆煞风雷惊，哦，这一招超强。亏你乔峰一大大侠，欸，不能木娘不能上场，我哩嘞，那只能放段誉了。六脉神剑，不对，我不对，我快死了，我快死了。我快死了。用这个吗？短身金丹。我会挂了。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不要打主角！不要打主角！欸，他很聪明，一直打主角，很会嘛。欸，段誉很烂。不能这样讲，虚竹至少得了好几年的功力了。不要打我！不要打我！欸，很好，没打我。六脉神剑！啊，一直密室怎样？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靠毒包子，是啦！啊，杀护卫，你们可恶！再放一只毒包子，欸。不对，你旁边的护卫怎么那么强？他不会看到扣多少血，他看不到，应该 OK， 他应该都死了，剩这一个可以放六脉神剑了。六脉神剑，好，赢了。轻松，谁都没动，我自有话先大辽皇帝说。陛下，这三位是我结义兄弟，不会伤害于你，你可放心。哼，我这个二弟徐祖子乃灵鹫公主了，三弟是大灵段公子，四弟是大宋的雷公子，层层向陛下收起过。果然了得，我们立时便放地下回阵，只是想求地下赏赐。你们有何求肯？我自是无有不允。地下，你是我兄弟的俘虏，照咱们七人的规矩，地下需得以财物制度财宝。要什么？我也曾多谈，但兄弟开口，只要地下金口一诺。普天之下，我当着囊部出了四五次，却也不多。你尽管狮子大开口便罢。只要地下答应，立即退兵，终地下一生，不许辽军一兵一卒越过宋辽疆界。对，没错。正是，你答应了这句话，我们立即放你回去。我也是这个意思。你们敢胁迫于我，我若不允呢？那么臣便和地下同归于尽，玉石俱焚。咱二人当年结义，也曾有但愿同年同月同日死誓言。以我爷与洪基一命，换得宋辽两国数十年平安。好兄弟，你可把我的性命敲得挺重了。地下乃大辽之王，
普天之下，岂有比地下更贵重的？如此说来，当你女真的向我要黄金30车、白银300车、骏马3000匹，眼界太也浅了。答应你了，多谢地下。大辽和三军听令，大军北归，南征之举作罢。以我一身之众，不许我大辽国一兵一卒侵犯大宋边界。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为什么七上武士也会万岁万岁万万岁？北院大王传令下去，后队变前队，班师南进。阿沙武嘞？你就把沙武丢到这里。萧大王，你为大宋立下如此大功，高官厚禄，指日可待。陛下，萧峰是契丹，今日挥破陛下成为契丹的大罪人，此后就和面目立于天地之间。啊、哦，他自杀？大哥，不可！哎，阿祖，我啊，大哥，大哥。乔帮主，你虽是契丹人，却比我们这些不成器的汉人英雄万倍。唉，哥哥，桃儿，哦，还有记得沙悟，啊，然后桃儿就跟着走了。放王镇守雁门关，指挥13将军将令。尔等既非辽国奸细，特准尔等入关，唯需安分守己，勿惹凶祸。咱们临死不进狗官把守的关口，若不是狗官活路，萧大侠不知宿命。大家进关去，杀了狗官。大哥，你为生灵涂炭，慷慨牺牲，你才是大英雄，大豪杰。大哥，风萧萧兮，壮士断魂兮，天地不仁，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，愿从此展示孝敏，日日海太平。经此一役，也与洪基信守承诺，不再侵犯大宋，大宋国运果然因此延长。雷震算是达成了父亲的任命。桃儿心伤其兄之时，离开中原已3年。雷震则弃城家业，在外走商。这日，雷震来到一处市集。当然，就我走商之时，雷震竟然看段誉和虚竹子两位义兄。陛下，陛下，我也办了你。
怎么还不给我吃糖啊？咦，这个地方怎么会有人叫地下？嗯，的确奇怪。你们要说愿吾皇万岁万万岁才有糖吃，愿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众爱齐平生，政绩复兴大宴，升灯大宝，人人皆有封赏。给我糖，我要糖。大家好乖，明天再来玩，又有糖果糕饼吃哦。阿碧，公子爷，阿祖，等等。阿碧姑娘，大哥，咱们要不要过去？这三弟，你看呢？我想各有各的缘法，慕容兄与阿碧如此，我觉得他们可怜。其实他们心中怨这不是心满意足，我们又何必多事？阿祖，当三爷说的是，或许这对阿碧和公子爷来说，反而是一种解脱了。好，走吧。天龙夜叉、乾纲婆、阿修罗、伽罗罗、紧那罗、蒙呼罗伽、